下面有请我们班最差的学生，成绩倒数第一名的家长上台讲话。老师用这样的开场白把我邀请上台：第一，我的孩子有名字，他不叫倒数第一名；第二，如果一个老师有能力提高所有孩子的成绩，那么即使他是倒数第一名，也不是差生，更不是最差的学生；第三，我的孩子只是成绩不好，并不是十恶不赦。 他需要的是来自父母和老师的鼓励，而不是作为反面教材来进行宣传。所有的家长，每一个孩子，可能背后都有一个家庭，爸爸妈妈、爷爷奶奶、姥姥姥爷几个家庭的希望。你们现在这样这样改变，是把我们的希望和未来都掐断了。为什么我们有更大一点，有重大反响？你们办教育不仅仅是为了你们既得利益，师者传道授业解惑没有获利。 希望你们更多的是承担一份社会责任，而不是去把教育当作一个独立的资本主义。我们希望你们更多的是承担一个社会责任。这里面的每个孩子可以说拿到一个普通学校都是顶尖的学生，但是你们这样把我们的孩子去做实验品，人生没有回头路，时间是拿金钱买回来的。你们拿我们的孩子做实验，你们有没有想过？你们有没有想过你们的孩子？ 另外一个，刚才这位这位校长说的，我们的老师没变，我打仗我是听下来士兵的还是听将领的？你方向变了，你说你老师没变，那我是跟你走啊？我是我是应该举起共产主义旗帜啊，还是应该跟个资本主义道路、啊？我希望你们更多的承担一份社会责任，因为每一个孩子都代表着几个家庭的未来，甚至社会的未来。希望你们对未来负责。